是18线小县城出来的，绣个花还要哼哼唧唧的。我随口唱的，常在若是不喜欢，我不唱就是了。如今是还没有见到皇上，这来日要是见到皇上了，你敢这般狐妹子撒娇，给我小心些。我没有。哼，总是这个样子，甩脸子给谁看呢？